今天我们讲一下 OBS 的素材的具体的添加和应用。我们所有的素材都是在这里点加号键添加的。我们第一个要添加的是灭波的那个浏览器源，点加号键，找到浏览器，然后点确定。这里要填写一个网址，这个网址打开我们的灭波设置，这里浏览器源启用浏览器源，然后把这个网址复制过来，然后粘贴上去，然后这里的宽度改成1080，下面的高度1920，然后点确定。然后很多你们的那个直接不显示的是因为灭波里面有可能你们没有启用那个东西啊，就首页菜单、智能场景，有的时候你们那个 OBS 上这些不显示，就是你们设置好的那些趣味整蛊的插件不显示，是因为这里没有点立即打开，点开智能场景，对吧？然后选中音效助手、趣味整蛊。这些都是要点打开啊，点打开，趣味整蛊点打开，这边就会显示。然后这是浏览器源，我们讲下一个啊。然后接下来要讲底图，就是最下面的一张图，就是一直循环在播放的啊，一直循环播放的一张底图。我们添加媒体源，大部分的素材啊都是媒体源。因为我们的素材都是视频，视频就是媒体源，这里选媒体源就可以了。然后媒体源，我们这里可以把名字设好，尽量你们把名字都改好，因为我们后面如果要设置快捷键的话，我们要根据这个名字去设快捷键，不然很容易找不到。我们底图，先底图，点确定。底图这里要把循环勾起来啊，因为是循环一直在那里放的，把循环勾起来，然后点浏览，找到你们放素材的那个文件夹，点开，好，我们加一张底图，然后点确定。刚开始那个显示不完全啊，没关系，我们在这边右键往下拉，选中我们要改的右键，然后变换里面有一个比例适配屏幕啊，比例适配屏幕，这就正常了。这是底图。然后跟你们讲一下，底图要放在浏览器的下面，这里的是图层，越在上面的它就在上面。比如说我们现在底图在浏览器上面的底图就把浏览器盖住了，我们把底图移到下面，它浏览器里面的东西就出来了啊，这个你们记一下。基本上顺序是底图在最下面，浏览器在底图的上面就可以了，然后其他的媒体源都在上面的啊。这个底图跟浏览器啊，我们就过了。然后我们现在讲一下，一个文本，就是在屏幕上面添加字，点加号键，这里有文本，这里有个文本，然后这个随便起一个，比如说我们是弹幕，对吧？弹幕，然后点确定。这里说文字是直接在这边文字这边输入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写3个6啊，猫猫叫，然后点确定。这里的可以改字体，然后这里可以改字体，然后外面颜色，这里可以改颜色，改字体的颜色，点确定啊，它才能生效。然后可以把它拉动过来啊，这个3个6猫猫叫，对吧？
反正到时候你们自己设啊，你们自己拉的好看一点就行了。就是你们设置好了之后，把它锁定一下。你看底图啊、浏览器啊、弹幕啊这些都锁定一下，这样就不容易。我们添加其他的素材的时候就不容易把这些位置会偏移啊。然后我们继续讲下一个，讲下面我们要去加素材。素材主要是两种，跟你们讲一下两种素材，一种是底图是绿色的绿幕素材，一种是底图是黑色的黑色的素材怎么弄？我先给你们演示一个绿幕的，我们添加素材，添加一个媒体源。媒体源我看一下我们的那个素材里面，等一下啊，稍等。比如说我们那个跳舞有主播跳舞，对吧？主播跳舞那个底图是绿色的，我这边名字改好，主播跳舞。画面太小了。主播跳舞，然后点确定。这边浏览器里面把那个主播跳舞那个素材添加进来，好，然后点确定，按主播跳舞。他现在要把这个要抠图，把这个绿幕抠掉。点这边滤镜，这里有个滤镜，点滤镜，然后点加号键，加号键选择色度键，然后点确定。然后我们那个不是不见了吗？为什么不见了？是因为它播放完了。你选中这个主播跳舞，你点这个它就出来了，因为它开始播放了。你这里暂停，先暂停，然后我们在这边抠，主要就是调这个相似度。你看相似度低，它的绿幕就出来了，相似度往上拉，然后你调到这个人物就边缘尽量清晰就可以了。然后不透明度、对比度、亮度这些你们都可以去调，都可以去尝试。你们看一下哪种效果好，你们就自己去调一下啊。一般我们的绿幕就是用色度键，绿幕是用色度键去调，就会调的比较干净啊。我们这边这个就调好了啊。然后位置你们自己调好之后，就把它锁定了。那你添加下一个的时候就不会弄，不容易就是弄乱。然后我们现在去加一个底图是黑色的底图，我们看一下，也是添加，然后媒体源，然后底图我看一下黑色的底图啊，稍等啊。比如说黑色的底图，我们有那个飞龙在天这是新的，或者闪电调的比较难调一点，我给你们看一下闪电。然后我看一下，先建媒体源这边先写闪电，然后点确定，该名称已被占用。那闪电1没关系啊，闪电1。然后浏览器里面添加那个闪电的这个图，然后点确定。然后也是闪电，先变换，然后比例适配屏幕，它是这样子啊，把它拉到你需要的位置然后可以先给它暂停了，先把它暂停了，先让它显示在这里，暂停掉它，你就可以去调了。这里也是一样的，点滤镜，黑色的底图我们用色值，这里有个色值，用色值去调。注意一下这里有关键啊，绿色先选中绿色，它这里有个自定义颜色，自定义颜色里面，然后这里选择颜色，选中黑色，点确定，然后在这里调相似度，在这里调到你们觉得合适的效果就好了，好吧？调到你们觉得合适。但这些不透明度你们自己要去细调，我不可能说每一个什么数值都要都给到你们，就是每一个人的这个电脑可能都不太一样
啊，你们自己在自己的那个电脑上面自己去调就好了，调到你们想要的效果就可以了啊。然后基本上就是这样，这是素材啊，几种素材都给你们讲了。然后接下来我们要讲，接下来主要要讲那个设置快捷键啊，因为我们上一节咩波的那节课里面已经讲过了，咩波的礼物对应的快捷键，比如说我们闪电是一颗小星星，对不对？闪电是一个小星星，我们咩波的闪电那里的趣味整蛊里面的快捷键，如果是设的数字1，我们这个闪电的快捷键也要跟那个是一样的啊。那个快捷键在哪里设置呢？是这里点设置，热键往下拉，然后我们找到那个闪电1的闪电1，对，这是闪电1。快捷键设置哪里？设这个重新开始，你这里输入一个数字1就可以了。就是你咩波上面设的快捷键是什么啊？比如一颗小星星对应一道闪电，咩波上面是快捷键是数字1，你这里就填1就行了。就是你对应的礼物，对应的素材，快捷键设置成一样就行了。包括这个主播跳舞也一样的，就是点设置，点热键，往下拉，你找到那个主播跳舞，再重新开始，只填这一个，就只填这一个啊，其他的播放暂停都不用填。比如说现在主播跳舞快捷键是2，对不对？快捷键是2，我先给你们设好，稍微给你们尝试一下。然后闪电1，我们的那个重新开始快捷键1。确定之后，我们到这个界面，我们按1它就出来闪电，按2它就出来跳舞啊，就这么简单，好吧？然后再跟你们讲一下，就是我们这些素材，它如果我们加的这个素材它本身有声音的，你们就是我们现在比如说放2，我们听不到那个声音，我们在电脑上我们自己听不到那个声音是没有关系的。我们正常开播之后，在直播间里它是有背景音乐的啊，这是有背景音乐的。然后再讲一下啊，这个桌面的音频你不要关掉，因为你这个关掉之后，咩波的那个音效助手，等一下啊，咩波音效助手里面这些声音是需要桌面的声音去传递的，就是你这里不能把它关掉。这里的音效是要这里打开之后才有声音的，所以这个不能关掉啊。想想还有什么要教你们的，基本上主要是添加素材这一块啊，设置快捷键设好了就好了啊。暂时就这些吧。好，你要么横着，要么竖着，你自己去看。你先。